我还没真正开始干呢，我干嘛要走？那太好了，我免费送给你一个好消息。冯万兴，冯万兴，大家讨论一下，几点了？差十分九点。哟，我还有个会，今天就到这儿。刚才对约好在那，大家讨论一下。
这样子不行啊，美女，要人工呼吸啊。哎，等一下，可以试试这个。